分间呢，我即马来甲你讲一你下面好你会知道。温仔，轮到这样。这年啊，这年啊，你后期咧用这厉害，按全辅助，一个用在利用全权，以 A P 四款，自己全选，然后辅助，在里面，做几个，干嘛？做几个，立体的，按全权，复制，这第一个步骤，第二个步骤你按 YouTube， 然后再来降低进行直播，在你我用太习惯，这台单调，以下，加这选择目标观众加，安尼，利用看卖嘢，利用按 YouTube， 按去加，按进行直播，直播。按这你家迄惊叹号会听的，你迄惊叹号会听，就按那个按那个上面那个叉叉的那个，就按一直按点，按个理解，你较久的按贴上，然后往下面滑，不是的，往下面滑，按这个翻动，按否，按这个一点，不对。在按一次 YouTube， 按一加，按进行直播，按迄新账号 A 伫迄页，全部消掉，好，你较久的，第三，好，今麦你再往下滑，按那个选择目标观众，按否，好，以去。继续，按继续，按继续，然后按你开始播了。按你就使，按你就好啊。按你接落去。接好，按你就好啊。好了。等你12分之内时阵，就会当切掉啊。好。你爱写几啊？该你就会晓啊。好了。